大头出水了，你真厉害！那必须的，主要是那个水井干枯底下里面的那个好管上不来水，所以呢，它就不出水。幸亏我是一个修水井难管，帮你修好了。对呀、我们村就属你最能干了，什么水井你都能帮他修，什么干枯的、那个坏的，都属你最拿手。反正只要不出水，咱我肯定出水。大头啊，哎，我家那个水井也坏了，要不你顺便把我家那个水井也一起修了吧？你家水井又坏了？哎，我记得上个月才坏的，现在又坏啊？对呀、它坏的可快了。哎，也是，你一个女人孤苦伶仃的，没人帮你也是麻烦，是吧？嗯，哎呀，哎呦，你一个寡妇的，早就应该找一个男人了。但是的话，人家都看不上我。天底下的所有男人都眼瞎了，除了我。哎，那行吧，你家水井就赶紧修好了，你等等，我这就去。好的，那你快点来啊，我先回去。对，我拿工具。好。哎呀，他家水井那么大，要工具也要大一点哦。哎，我去拿一个大工具去。啊，大头又出水啦！那来了，我又把你这个水井修好了。对呀、你真是啊，我们村的能手了。修井能手。哎，行吧，修好你家水井，以后用的时候不要那么用力，稍微轻点，温柔一点啊，行吧？是我这个力道就是这么大、注意啊！那行吧，我就不打扰你了，我去上街买菜去了。大头，哎那个，给你一点小小意思，不成敬意。哎呀，讲错了，你这种就是贱卖了。我是图你多点钱的人吗？我是图你，我是图个好心，帮你修好这水井。你的水钱我收着，我看你生活挺拮据的。哎呀，你就收下吧。哎呀，我看你这有花钱，那有花钱，一个寡妇的，处处有花钱，那不是我拿了你的钱让你雪上加霜吗？我一心不忍了，拿着吧，我走了。那要不这样吧，我下面给你吃。下面给我吃啊。行吧，话说肚子也有点饿了。哎呀，吃你一个面不过分，行吧？有没有腊肠啊？有啊，腊肠啊，也有鸡蛋，2个蛋加1颗腊肠。行，那就随便搞点。走啊，行吧？哎呀，他一个女人太可怜了。大头啊，我下面好吃吗？好吃是好吃，只是有点咸。咸呢？这太咸了，水太多，放太多水。可能那个盐放多了吧。哎，这个青菜出来了吗？黑色的，圆圆的。可能是那个青菜上面那个丝。哎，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病，那正常的，哪里有十全十美的？在农村不就都是这样子嘛，这个条件就是这样啦。行吧，吃了你的面，我走了，谢谢你的面，告辞了。大头啊，其实我想了一下，我觉得你这个人挺好的。你看你也单身这么久，在我们村里面，要不我跟你在一起吧？哎呀，这个北妹啊，哎呀，虽然说帮你家水井修好了，但你也不能这样子去委屈自己，随便找个男人啊！你看我这个条件能配得上你吗？不委屈，只要你喜欢我，我喜欢你，这有什么配不配得上的？我担心人家说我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啊！这样的吧，我看你身材挺好的一个女孩子啊，你应该还可以再找一个好人家。这样吧，我认识一个隔壁老周，这个人呢身高呢1.9米。哎呀，我连你都找不到，我还找到什么好人家？来啦！哎呀，不要拖我啊！